来香港了，香港最好吃的肠粉吃了，这肠粉是细粉，一嗦一根，真好吃啊！更好吃的是它的猪皮啊！香港的出租车坐了，用滴滴没人接单啊，加了20块红包就来车了，4公里打车花了70啊，真不错。深水埗去了，这个地方是真什么都能卖啊！00后见过这些就见鬼了。香港最好吃的蛋牛治吃了，你说这小东西怎么就做的这么好吃啊？香港最长的商场电梯坐了，没准备来的就是碰巧遇上了，那就打个卡吧。富豪雪糕车吃了，我先声明是他找到我的，我没有特意去找他，真好吃啊！满分100分，我给95分。香港最好吃的豆腐吃了，真的就纯豆腐味啊，没吃完。但豆腐布丁和豆浆真好喝。香港最常见的奶茶喝了，真的很茶啊，这店32一杯，我喝喝看。客气一点说就一般般。香港最好吃的炸鸡吃了，是个快餐啊，家人们52点了个套餐吃一下，哎呦，我去超出预期啊，超脆和超多汁共存啊，好吃好吃。香港双层巴士坐了，一定要坐第2层啊，视野真好，还能自拍出氛围感照片啊，我真好看。维多利亚港夜景拍了，找了个停车场拍的人不多，景又好，我可真会找。你瞧，还带着补光灯呢。香港最好吃的米线吃了，重酸重辣搞起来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没想到香港能这么辣，但是好吃，重口味能兴奋的好吃。星光大道去了，阳光真好，还拍到玩游艇的有钱人。你说那个人怎么就不能是我啊？重庆大厦去了，等于没去。香港最好吃的车仔面吃了，这点葱要花9块钱啊！山东人看到会不会气死啊？但面条味道还挺好吃，肥肠浓郁又多汁。香港最火的狗仔粉吃了，香港啥都是米其林啊，这是火鸭翅，这是狗仔粉，味道都还不错了。香港最近很火的咖啡喝了，号称香港的瑞幸啊，但这个价格是不是对瑞幸有误会啊？喝了香港限定的鸳鸯咖啡，你看我的表情，猜一下好不好喝？香港百家姓红包店去了，姓确实多啊，但钱不多，不好买啊。香港最火的双皮奶吃了，怎么会有这么好吃的双皮奶啊？就不该点别的，吃个双皮奶就走才是最舒服的。香港倾斜公路看了，这些车是不是都很贵啊？一个比一个快啊！山顶缆车坐了，想坐第1排，所以没上车，结果下一班也没抢到第1排啊，那就算了。这大哥拍的挺清楚的，给你们看看吧。上山真好看，这钱花的值啊，好像是在梦里啊。加了几10块登顶了，不能浪费钱啊，多拍点照片，等到晚上再拍点照片。但晚上人太多了，坐车下山反而更好看呢。香港夜场兰桂坊去了，没有酒搭子，只能看着别人喝酒啊。这条我没记住名字的网红街去了，幸好没记住名字，没有必要再去了。香港最好吃的清汤腩吃了，这米其林真是从不缺席啊。你家是不是评委啊？9点多了还是满座，点一碗最普通的清汤腩，吃一口，我为我刚刚的鲁莽道歉。太太好吃了，汤咋这么鲜甜啊？牛腩咋这么酥嫩啊？这个你们必须要排队吃啊，不好吃你来打我耳光啊！香港最好吃的猪脚面吃了，又是一家米其林评委啊，46点了一碗南乳猪手面，这个真有点意思，单吃猪手单吃面都一般，嚼在一起突然就好吃了。香港最强玩具商场去了，不是我说的，是他自己吹的，我就路过啥也没买给你们看看吧。香港最火的蛋挞来了，排队到一半说蛋挞卖光了，56买了点别的，味道挺不错的，主打一个普通蛋挞，留着下次吃吧。香港机场最好吃的何鸿记吃了，机场都要排队啊，味道真不错。好了，我走了，香港真好玩，下次还来。